果呀，你睡觉经常打呼噜，还不知道要怎么解决，那么我今天呢，分享2个办法。首先啊，打鼾在中医里面呢，认为大多数啊跟痰湿内阻、气滞血瘀有关。像痰湿内阻的这个人群啊，多见于身体肥胖啊、舌苔厚腻啊、早上起来痰多，平时呢还容易觉得胸闷。这一群人，我们可以拿3克炙半夏、陈皮、甘草各3克，茯苓6克泡水喝。睡前呢，再按揉一下丰隆穴，来帮我们开窍化痰。还有一种人呢，他可能比较瘦，但是也会打呼噜。仔细观察这一群人啊，他的舌头呢会呈现紫暗色，并且呢还容易有咽喉肿胀这些情况。那我们中医称为气滞血瘀，可以拿桃仁、当归、川芎各5克，红花2克泡水来喝，达到一个活血化瘀、行气通络的作用，并且呢还可以配合按压天突穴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一起变美吧！